宿舍老二整个一莽夫，就他睡觉爱打呼噜，还偶尔磨牙，呼噜声也是五花八门，千奇百怪。最让人难受的就是电锯室。我睡在他下铺，可以说是苦不堪言。当然，宿舍其他的哥们也没好受到哪去。那天我做梦，竟然梦到了自己拿电锯在偷树，被人家发现了，直接惊醒。又是老二的电锯是呼噜声，搞得我都身临其境做噩梦了。恼火啊！我就抬腿往上铺蹬了2下，没想到呼噜声戛然而止。从那天以后，我好像就发现了新大陆，每次听见呼噜声，我就往上铺蹬几下。可以说，全宿舍的睡眠质量都掌握在我手上，我也被大家委以大任，寄予厚望。时间一长，久而久之吧，往上铺蹬已经成了习惯性动作，就是在迷迷糊糊、半醒半睡中就可以完成这个动作。那天恍惚中听见上铺有动静，就习惯性的往上铺猛蹬了2下，然后直接就睡着了。第二天醒来就看见老二跟个蛤蟆似的趴在地上一动不动，地上还一滩水渍，这可给我们几个都吓坏了。这是啥情况？我哆哆嗦嗦的试了下老二的鼻息，还有气，我们几个放下心来。可是他怎么趴地上了呢？姿势还这么怪。几人赶忙把老二叫醒，扶他坐在了床上，问他怎么回事。老二醒来显然有点恍惚，愣了好一会才说道：昨晚我好像是要上厕所来着，然后坐床边愣了下，结果直接飞了。听老二这描述，我好像明白了是怎么回事。应该是他坐床边的时候，我在下面猛蹬床板，然后床板一翘给他翘飞了，趴着下来的，怪不得姿势这么奇葩，关键还给摔昏了，真是不可思议。我赶忙说道：你这肯定是梦游了，做得好好的怎么会摔下来？就算摔下来，你那么容易昏吗？其他室友也是心知肚明，赶紧替我打马虎眼。是呀，你肯定是梦游了。对呀，你这体质怎么会昏呢？指定梦游啊。老二将信将疑，嘀咕了句：梦游了吗？我没这毛病啊。那我这浑身痛是咋回事？你这趴着睡地上能不痛吗？老二一听好像有一点道理，这事也就被糊弄过去了。当天晚上我又听见上铺有动静，习惯性的又准备踢，一想到昨晚发生的事情，我就忍住了，还好没踢。老二下来上了个厕所，我听见他走到床铺这里就不动了，干啥呢？咋不上去了？站我后面干啥呢？我心里正纳闷呢，脑子里面突然就不自觉的浮现了狼头狼人事件。在那个消息闭塞的年代，这事也是听老师讲的，不清楚具体的细节，只知道是室友之间的矛盾引发的。完了，老二该不会知道是我蹬的他吧？该不会知道我天天蹬他吧？站在我后面是要报复我吗？刚才是不是去厕所拿他提前藏好的工具去了？我特么是越想越怕，越怕越乱想，越乱想感觉越真，浑身冷汗都出来了，甚至把自救的动作都在脑子里演练了一遍。突然老二狠狠地拍了一下我屁股，说了句真特么翘啊！我的妈，我当时精神都已经崩到极点了，这个骚操作我也属实没想到，吓得我直接从床上跳起来，脑门狠狠顶到上铺的床板，一声巨响，我脑袋一闷就不省人事了。醒来的时候脑袋缠了一圈纱布，人躺医院了。据老二描述，准备爬回上铺的时候，突然就来了兴趣，就拍了下我。本以为我睡得很熟了，谁知道反应这么大，当时差点给他吓个半死。我不禁怒骂道：你特么神经病啊！大晚上的拍人家，还有脸说给你吓半死？后来回去给他们讲我的心理活动，他们一致认为我有被迫害妄想症。我去，我都无语了。大晚上的有个人突然站你后面动也不动，就问你们丫的怕不怕？怕不怕？